丑八怪，早上坏。谁能想到死者死之前还是活的？尽早通知家属吧。蛇鹫，我国非洲草原上的10代宠儿，颜值高，脚力强，腿超长，特别是膝盖以下全是小腿。它羽毛精致，它颜值爆表，它睫毛比你女朋友的假睫毛还能卷。它不像各位命里缺钱，它缺的是美妆代言。她不仅是草原上的性感女明星，还是一个女神经。秘书鸟蛇鹫，身高1.5米，腿长1.2米，体重相当于5斤2500克，常年以羽绒服配打底裤示人。虽然她的飞行能力丝毫不亚于各位，但她却选择脚踏实地，在草原上一步一个脚印，过上屈指可数的美好生活。别的猛禽日行30公里，而他非要做草原街溜子。江湖有江湖的规矩，草原有草原的规矩，而蛇鹫的江湖草原规矩就是踩1脚送3脚，买1赠3，包邮到位，不死不休。人送外号草原断头台。他的每脚冲击力20公斤，12毫秒 KO 对手，而对手的反馈也很明显，从刚开始第一脚的青1块紫1块，到最后一脚的东1块西1块。而被蛇鹫有幸踩过1脚的朋友都知道，被踩第1脚，那么他立刻送上第2脚，然后补上第3脚、第9脚、第18脚，主打一个脚感5星，售后服务0星。锄禾日当午，哪有带娃苦？蛇鹫为了养活家中的2只幼崽，每天都要外出捕猎，但不知为什么，每次捕猎的食物都不尽其数，可家中的幼崽还会饿苦连天，主角也始终想不明白，可能这就叫做以后孩子的苦还得慢慢吃，而自己再不吃就老了吧。